你敢信吗？仅仅7秒钟，一栋9层高的联邦大楼就在一声巨响中被夷为平地。这不是好莱坞的灾难片，而是1995年震惊世界的美国本土911。俄克拉荷马城爆炸案，168条鲜活的生命瞬间消逝，其中还有19个孩子，最小的才3个月大。这场由退伍军人策划的疯狂报复，彻底撕碎了美国本土的安全假象。咱们把时间拉回到1995年4月19日上午的9点02分，一辆装满7000磅炸药的租赁卡车停在了联邦大楼前。引爆的瞬间，相当于2吨 TNT 的冲击波炸碎了方圆16个街区的玻璃，324栋建筑受损，86辆汽车报废。而在这栋大楼的2楼就是托儿所，甚至还没有学会走路的孩子，连同3名孕妇一起遇难。制造这起惨案的不是境外的恐怖分子，而是参加过海湾战争的退伍兵蒂莫西·麦克维。他的动机令人唏嘘又愤怒，仅仅因为1993年政府强攻韦科镇民兵大楼导致80人死亡，他就把联邦大楼当成了邪恶象征，甚至从星球大战里找灵感制造弹药。更讽刺的是，被捕时他身上还夹着星球大战书签的圣经，直到被执行死刑前，他还在写诗宣扬自己的正义，毫无悔意。这起案件不仅是当时美国本土最严重的恐怖袭击，更留下了一个永恒的伤疤。道金遗址上的国家纪念堂，那面幸存的国旗仍在警示世人，当仇恨蒙蔽了双眼，所谓的正义不过就是暴行的借口。极端思想从不分国界，它带来的只有毁灭。30年过去了，废墟上的青草早已覆盖了血迹，但那声巨响仍然在耳边回响。面对不公，暴力复仇真的能够解决问题吗？还是说这只会让我们陷入更深的黑暗呢？不妨说说你的观点。